3月26号，许晴在网上晒出一组春日美照，并配文：“晒晒春暖，笑笑晴朗。”照片中，她素颜低调出镜，黑墨镜遮面，一身黑色装扮，笑容灿烂。早早穿上短裤，大方秀出雪白的美腿，肌肤如同18岁少女一般，在许晴身上完全看不出岁月的痕迹。网友们纷纷在底下评论：“被岁月遗忘的少女，姐姐超级美大，爱你呀！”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